继续开会。下一位请登记发言的黄信燕议员发言，时间十分钟，谢谢。好，谢谢主席哈。本席最主要今天哈是针对我们的都花局哈啊那个都市委员会这个部分哈，主要的成员，你们的执掌与工作到底是什么？本席感到非常的疑惑哈。你们到底是为了我们高雄市整体的利益在把关呢，还是对于个人的一个财团图利的一个橡皮章呢？本席非常的质疑。今天我想，今天各位委员应该大部分都有到吧，应该二十几位，总共算一算也才十来位、啊、这些委员呢怎么都没有来？请我们的那个陈主委，到底这些委员到底为什么没有来？今天是一个执行时间，为什么今天都没有来？能不能报告一下？先请陈主任委员说明与回复。谢谢议长啊，谢谢主席，谢谢方言哈、啊。那个委员的部分府内府外了哈、啊，府内的部分全员机关代表全员到齐。那府外因为都学者专家，也在学校有课，有在审查论文，所以有部分委员已经事先有请假。我想说哈，今天是一个蛮重要的一个议程嘛哈。既然你担任一个都市审议委员会的啊都委会的一个成员嘛，啊今天刚好是一个执行时间，啊你们又不来，对。你到底有没有尊重这些议员？我有到场啊，我本人在这里啊。对啊，问题是你到场，你不代表是全部，这样你了解意思吗？部分委员是都委会的主要成员，就是你只是其中的一个代表而已。报告议员，那个每个都市计划委员的委员有他的权利义务啦。我想这个在都市计划法里面，都市计划委员的组成里面都有明确的规定。好，是没有错啦。好。啊，今天应该要列席就是要列席嘛，就要出席就要出席嘛。有请过假啦，有的的确在审查论文，有的在上课、啊。你可以跟我讲说，今天到场啊，除了我们机关团体以外，几位有到场的？现在到场的有目前，赖文泰委员，还有丁策士委员，谢荣祥委员，那还有。屏东县政府的代表张委员，张桂凤委员，总共十二，其他早上有到场啦，总共十二位的哦，聘任的委员嘛，哈、哦，是不是？总共有十二位，今天也来了三四位。我跟议员报告，都有请过假哈、哦。那我说权利义务，各位委员的执掌权利义务，明载在都市计划法里面的相关组织章程里面。那么，我想在里面都有清清楚楚的规定。对啊，这个时候照理讲是你应该在议会半年一次的一个报告嘛，你平常可以请假那都无所谓，在审议的当中你可以请假都无所谓，但是你真正在报告的时候，这些委员你既然都担任这些委员，就像你们各局处所长一样，大家都要列席来参加，除了你有重大因素。我跟而且这个议员报告，这个议程早就定好了。跟议员报告哈，这个市府里面的委员会有很多种委员会，有环评委员会，有交通评议委员会，各种委员会有府内府外哈。那么市府到议会来报告并备询是依法来备询哈，来报告。那么但是府外的委员呢，他有一定的。职责啦，我说有一定的职掌，我想这个请议员能够谅解。那而且事先也请过假，你代表说这些委员我们都不可以执行就对了。我没有这个意思啦，啊，不然这为什么要请假？对，你既然要请假，你也要跟议员讲嘛。今天来一个请假，来一个什么？是不是主席？对，来一个今天是委员会呢，委员会全部都要列席呢，但是都没有请假啊，没有请假又来叫我们议员来开会。对，而且你们 这些机关团体的一级主管，只有你们这几位来。对，而且整个委员会到底是你在主导，还是全部的委员 在一起共同努力的？今天假如说你个人给我单单讲说只有你在主导的话 ，OK， 我承认是我的错。
假如是全部的委员会在主导的话，全部的委员当然都要列席备席的、啊，那可能说今天不来就不来，不用经过议会的合同才可以的。对对，就像你们要今天开什么会，是不是主席？你当然议员这么久了，相对哪一个局处所长今天要请假，是不是不能来列席备席的话，是不是都要请假？对对，为什么都没有？只有这几个来，要来开督委会，你叫我们议员当什么啊？我觉得哈，我们现在当议员已经当到哈，那些人你讲那些俗辣啦，连得到府会的尊重都没有了啦，还有得到各方面的尊重都没有了。为什么？这只是一个基本的互相尊重，你有职责去发挥你的专长来替我们高雄市来打拼，但是你也有职责来跟我们议会做一个报告嘛，然后接受备询嘛。对对，我只是说你们都市委员会所有的成员都要出来，除了没有有事真的有重大事情病假或者怎样都没有办法出来以外，相对都要列席啊。你今天才来几个？三个嘛，不会是三个？早上平常我们要找你们都很好找啊。问题我这些外聘的委员，我们要找他确实很困难啊。对对，我今天只要问他说，为什么你们都委会的成员，任何一个法案到底是你在主导还是全部人在主导而已啊？我找不到人可以问啊。你可以给我讲，我来一个可以问的。除了我们机关所长以外，府外的到底我哪一个可以问的？那我们到议会来备询哈，议员垂询的事项，任何一个委员都可以回答。对啊，都可以回答。今天关于都委会委员到议会备询的权利义务啊，我们会事后会跟议会来做沟通。什么叫沟通？你有没有尊重议会，这样就好了、啊。你只要今天有尊重议会，今天就不会说这么多人请假了。对对，你是主席呢，你主委呢？还是你一个人就可以当，全部都可以，就可以打马虎眼就可以带过了。今天好，请坐。今天是我们专家聘任了哪几个？请举手一下好不好？专家聘任了哪几个？府外的委员，府外的人请。两个，三个，四个，是本人还是代理的？代理的你不要举手，代理的不要举手，是本人的举手，请举手一下，三个吧，总共12个，才三个出席啊。好，请放下哈，我真的很谢谢你们这三位啊哈。坦白讲，对我们高市来打拼，我确实非常的肯定你们啊。大家在座都是博士以上的，品德操守都非常的好。相对我都有非常的尊重啊。今天我为什么这么生气，来跟各位产生很大的疑惑，就是说你让我们感觉，让我们议员感觉说我们都委会到底在做什么审查，有没有真正落实在审查，这才是重点。还是你们今天只是出来我盖个印章这样子而已，跟赐五背书这样子而已。对对，你们在都委会的组织章程里面，甚至最后一条还讲到，都委会委员组成是强调多元化跟专业化，谨慎地为市民都市的计划把关，是不是这样子？还没有来啊。今天本席为什么这么生气？我只是简单举一个例子而已。上次我跟陈副市长、陈主委有讲过，在执行上面我也有提到过。为什么我们公共设施这么多，不去办理征收，好的还要把它废掉？你们这些都委会到底有没有真正在把关？后来
我们主席推给你们这些委员，所以你们这些委员通过的，好，你们都非常的专业，我们赞成。但是有没有专心这样子而已？为什么？我举一个例子，大家共同来检讨。市民的朋友的福祉，市民整个高雄市的建设，是我们大家共同去努力的，不是任何一个。就可以吗？时间在两分钟。五分钟可以吗？你等一下登记第二次发言好了。好，好，先两分钟好了。这个案例哈，就是本席只是针对一个少少的案例，跟各位做一个讨论检讨这样子而已。上次我也跟陈副市长已经讨论过了，我现在只是跟这些委员做一个讨论这样子而已。好，真正有没有认真在把关这样子？上次我在都委在执行的时候哈，针对我们都市计划委员会的执行有提出来，我们湾子那段呐、啊、哈，西部计划里面呐、啊、哈。将我们12处的公共停车场啊，哈，变更为住宅用地，跟我们商业用地。我为什么会这么生气呢？整个高雄市的都市发展已经这么停车场已经这么缺乏了。一个整体的都市发展是靠公共设施来辅助。我哪跟你讲啊？我哪替美小姐，你讲无所在人停车时，你敢有遐消费意愿？有消费意愿吗？根本就没有嘛。所以说为什么这12处你不办理征收以外，还把好好的一个停车场把它废掉，真的有时候会气死人啊。这么好一个公共停车场，阳明停车场哦，已经盖好了哦。你们这些委员要注意看哦，已经盖好了，在你们手上通过了，把它废掉，变为住宅区，在我们市中心哦，已经找不到停车位了，你们还把它废掉，你们还许可他们废掉，变为住宅区，后面的停车位停得满满的，找不到停车位，你没要出几个好呢？市政府没要出几去征收个好呢？搁把原有的停车场搁把它废掉，这么好的一个停车场，你为了。谢谢。现在登记第一次发言的林婉容议员，还有高秉霖议员还没有到。那登记第二次发言的有方信燕议员。那登记第二次发言的时间五分钟。那请方信燕议员啊继续第二次发言。好，时间五分钟。好，谢谢主席哈。谢谢。所以本席为什么这么生气？这么好的一个已经盖好的一个停车场，你把它毁掉。你们心里何种感受呢？我们整体的高雄市民的发展在哪里呢？整体都在你们都市委员会呢。我每次讲说这个啊哈、哦、被废掉的，我们交通局局长更要负起很大的责任，都发局也要负很大的责任。来，我简单的请问三个啊哈、哦，今天你们都有到场嘛哈、哦？你们都是专家学者嘛？我只是想请问你，为什么在这个你们的理由在哪里啊？为什么把它废掉这样子啊？因为对不起，因为我没有办法看到你们的名字哈、哦。是不是第一位是谢赖文泰委员？赖委员吧哈。赖文泰委员，是不是赖委员？你先回答。请赖委员答复。谢谢方言这种公共设施保留地的一些对民众的一些服务生哦。实际上，如同那个方言刚刚指教啊，像我们在都委会，我们多元，像我是学交通的，这个学环保，这个学这个文教的。我跟议员先报告说，我们绝对本乎我们的职责，啊，用我们的能力来帮这个市政府把关。回到这个个案哦，他在阳明路上面，在阳明路上面，我想议员知道说，事实上，现在公共设施保留地存在一个现实。跟理想之间的困扰，我们现在目前就我所知哦，公司保留地目前没有征收，大概2000多公顷哦。整个如果征收起来，按照是增加起来是大概几千亿，所以理论上，您按照公司保留地，政府应该就需要把它征收起来，但是因为财政上的关系，所以就没办法啊。我具体回答一下议员说这个问题哦，这个问题就我的了解了哈、哦，
它事实上是就如同刚刚议员的议员刚刚指教说，在阳明路上面事实上停车非常的困难。可是因为假设你继续保留的话，它就变成我刚刚讲的，变成说它是个公共设施，可是政府没办法把它征收，所以这块地，所以说我们在这个权衡这个之中之外，我们除了兼顾这理想之外，我们会尊重所谓地主所谓所有的权利，所以这块地应该有经过一些研商啊。赖委员，你知道这一块土地是怎么样吗？这一块土地就是马上买完，马上变更呢。这个我知道。那假如是我的话，我来买了一块公共设施，你可以给我变更吗？方言，就我的了解了哈。对，如果不对，这里方言指正。这一块地要变更的时候，是让他经过地主的同意，他同意说先把它撤销完之后来做不同用途的使用。而且你现在已经找不到公共设施保留地了，已经没有停车场用地了，这已经许可已经盖好的一个停车场用地哦，百姓已经都盖好了哦，而且他已经认同作为停车场用地的一个公共设施哦，他才会来做这种开发行为嘛。就拿起来讲，你开发好啊，我简单卖给你，啊卖给伊顺变为住宅区，什么人在谈？对不对？你若讲这块地伫庄卡所在没有开发的价值，这个我认同，还于你嘛，对不对？但是很多的公园停车场现在都是跟牵涉到我们的生活品质非常的重要啊，还有我们的都市发展非常的重要啊。但是你针对这个个案，你就给我讲这样子，我绝对不认同。以往我的不可哈，我讲这就是讲这两方面的考量哈。那今麦不阿变，也是咱个今麦个无几下征收，啊变这个地主来讲，也钱也受影响。啊，所以以往讲这坦白说了哈，权益发挥生长受影响，啊，你管对地主的员工啊，这个财团来买，唔较巧，啊，为什么这个财团来伫恁的市政府地当过？啊！伊个原地地主就袂当过，所以我才会讲说，你们是不是成为他们土地的一个橡皮章？对对，今天若讲要袂开花，要袂真正的一个事实在里面，已经造成民众很大的一个影响了。啊，这个物件已经伫外，已经在一个偏远的地方，在我们市中心根本就不需要这种开花的行为。这样我认同你讲的，我认同。但是针对这个个案的时候，我觉得你讲的我们永远都没有办法去认同这个。对，好，请坐。那个，请我们丁委员是不是简单的回答一下？请丁测试委员回答，谢谢。主席啊，我们方委员的指教哈。就这个个案哈，这个当然我们都发局有他以及我们委员会的审查的这些的原则啦，不过就这一些的环保以及水利水资源的问题，当然在这里面没有涉及那么大的一个关系，所以说就本案哈，我们还是诸多的一些的讨论啊，有原则性。时间在一分钟，委员，我真的跟你。大家都很尊重你们啊，坦白讲啊，这个3岁小孩都看得懂啊，你不要给我讲那很专业的术语这样子啊，可不可以给他会掉？我想说内心大家都有一把尺啊，大家心中都有一把尺啊，3岁小孩都看得懂啊，不用到专业的人士啊，当然牵涉到你水土保持，这个都没有问题啊，但是你当下在让他通过的时候，你那举手让他通过的当下，你的良心在哪里？这样子而已。你的良知在哪里？真正对我们高雄市有帮助吗？我只是要问你这样子而已啊。还是休息一下。对对。所以说，我想说，我们绝对请坐了，请坐。我想大家不是为了那几千块来出席会，来领那几千块来盖个那个章。对对，大家拢做到够。一搞到，好，那休息三分钟就。好，谢谢，谢谢黄新燕议员的发言，请谢谢，那请我们都委会陈主任委员说明理会。谢谢主席哈，谢谢方言，我想我这里很慎重的，请向这个大会公务委员会的。
这个委员请求，因为都市计划委员会的府外委员并非公务人员，他并无到议会备询的义务，所以我是不是请我们大会贵会慎重研议，以后那么不具公务人身份的府外委员，那么不必到议会来备询。我想这个相关法律明载得很清楚，我刚才已经讲了 很多次，因为委员你必须要受到一定的尊重，那么相关的学者专家他们在相关的领域里面都相当的杰出，在学校都忙，愿意来当委员，所以我正式的跟主席来做这个请求，这个叫互相尊重。我说府外的委员不具公务人员身份，他不需要来这边受到羞辱。府外的委员不具公务人员身份，不需要来这边受到羞辱。不，我们一切依法，看是不是府外的委员有必须到议会来备询的义务吗？这个自由，我想大家这个自由公平。啊，这个自由公平的好不好？我想我们跟大会来请求，是不是可以进一步来严厉府外的委员有到议会来备询的义务吗？好，谢谢。我想陈主任委员的这个建议我们委员会参考了那在还没有做成新的这个修正意见的时候，我想请都委会陈主任委员在下一次会议还是要督促通知都委会的全体委员，在本会都计委员会业务报告或者是执行备询的时间，能够尽量的排除万难到我们议会来接受备询那陈主任委员刚刚的建议，我们会报到我们议会来做研议以上谢谢，也谢谢方新燕议员的质询谢谢。下一位请第一次登记发言的林婉容议员发言，时间十分钟，谢谢。主席，我是不是两次一起加一下十五分钟？好，时间十五分钟，第一次跟第二次发言，时间十五分钟，谢谢。谢谢主席，我们小港区前镇区非常认真的李顺进议员。那今天是都市计划委员会开会那我们的陈主委以及各位委员，那我今天要来还原我们少康营区十公顷的真相还原。有一句话说，真相是不能也不用强辩的真相不用强辩那为什么今天婉容会这样子说呢？我们还原当时的真相。好，我接下来我就要针对今天的主题，原本其实说了老实说，今天少康营区已经在这里讲过受改以上本来本身没要在这里讲少康营区的问题啦就偏偏有一个人就偏偏要在这里议会这样子的人家吼算啦但是本席就应该跳出来讲，少康营区它就在高松路跟营口路，这个叫做少康营区，以前叫做海军陆战队99旅的营区，在92年的时候就爆发 SARS 的大流行，刚好也抑制了那个流行，没有就这样子的复发，就也抑制了整个台湾，全台湾全国大家都总动员，把这个 SARS 是一个国家级的一个防治的一个当成很国家级的这个抑制这个流行的抑制下来，在少康营区，在当时应该91年本溪东山议员在92年发生这个事件，就是把少康营区指派为当时的二级隔它的隔离防护区，在东西有138人在安置在这个地方，就在当时其实我也不要去人家说好汉不提当年勇啦，那我很感谢那位议员就在这里这样子呕酸，所以我也不得不把那个郭文成也搬出来啦，其实
好汉不提当年勇嘛，也就不要再讲这个事情。但是为什么我今天还会再讲？哦，就是让真相来还原。哦，在那个时候，郭文成已经当了立法委员。那他从立法院回来的时候，我就跟他说，哎，啊，这个少康园区，你古早一直在讲，把这个少康园区是不是会当，会当，那个军人也不讲太多，是不是会当，一直都在，在努力的啦，在努力说是不是，园区是不是会当住在林园，啊，后来他就，这个九十九里就是林园嘛，啊，所以我也就这样子的努力的过程，当然有当先人讲吼，低调的人是会做事啦。啊，底下在安尼挑衅啦，啊，底下在安尼在媒体哦，啊，这样子在安尼侮辱的人吼，真正就是自高算计的人啦。结果我们一直在努力之下，我嘛拢无去讲呢，吼，哦，啊，就在九十九年啊，这里哦，我们这个营区九十九里的营区的搬到那个哈，哦，林园去了。哦，就还地于民嘛，就还地给台糖嘛，哈，哦。好，那我们接下来就来讲少康营区，当然有议员在打拼努力，我们都没有去否认他的努力啊，我们只是说你有公勤，我们把他努力哈，哎，进行之下变十公顷啊，我们没有去否认他对六公顷的。认真打拼，更好笑的是讲，好，我等一下再来讲。好，那少康园区，他总共有办了五次的说明会，拢是台糖办三次。哦，啊，在他们八月十五、十六的时候，他们办的时候，他们没有对外去啊公开来邀请我们当地的里民或民意代表。那在第三场的时候，在2013年的时候，二月19号，一般的时阵，我们就去参加了啊。啊，去参加了，当时他们就是在规划六公顷的公园回馈的公园绿地。那在当下，为了根本公六公顷不行啊。我们小港是一个工业区，每天呐，啊，那个电视上在讲维护旋律，相关的都是咱小港啊。那我觉得跟郭文成的干妈讲，哎，这个所在应该咱会当较大规模来拜托咱市政府来发一点钱。当然，好，我们又接下来讲，就在公展的时候哈，公开展览日期为2013年的四月到2013年的五月二日啊，都发局他就办了啊两场哈的。四月十八啊，加四月二七，一场是伫小港区公所，一场伫太平国小，办了两场。好，那如果说啦，我今天就是要还原当时的真相。其实吼，像我们李顺进议员，他也很关心我们的少康园区啊；曾丽燕议员，他也很关心我们的少康园区啊。大家拢有在关心吗？为什么伊拢讲？人拢在挂电话买啊，讲这个挂电话买，本身就袂欢喜啦。我要哪讲？我要跟大家讲，在我们电视机前面的朋友们，如果没有在四月十二号，本席没有提出异议书啦。如果在四月十二号，我们的市民朋友没有提出异议书啦，就直接就是以当时的。他们要去，要把这块土地要规划，就是用住宅区的形式，用住宅区，伊就是回馈，就是六公顷啦。哦，那当然，那个六公顷是本席是不满意的。那我在四月十二号的时候，我提出异议书，就是要要求全面的公园绿地。好，那接下来。那在都委会召开第一次的时候，五次的专案会议里头，第一次本席就在四月十二号提出异议。那提出异议的时候，刚好六月，我提出异议的时候，我们高雄市政府
我又跟我们市长一直这样子的诉求。好，那我们接下来我怎么样的诉求来？来回归刚刚那个。好，那好，那接下来我就按照步骤来讲。好，那四月十二号的时候我提出异议，所以我们的那个赖文泰啊，那当时是这个专案里头的召集人，就是因为我提出异议，我一直诉求，就是讲未使把咱的六公顷，我一定诉求是要全部嘛。来，我们就时间来，我们好。那寿康营区为什么会把六公顷改为十公顷？但是它有一五一的条件，好，刚好寿康营区在都市计划出现令人欣慰的转机，就是因为温县五里要提出异议，那我们的市长，包括那个召集人赖文泰，好、哦、啊，我们当然我们的陈副市长，你们都很支持哈、哦，你们都有在关心呐、啊。有这么样的转机，就是因为松金里距离高雄的小港机场只隔了50米，就这么几斤，所以他就被环保署、哦、列为噪音污染管制区啦。咱高雄市环保局列为第一级的噪音污染防治区，就是上金里、哦、不能从事住宅区的规划。所以婉容在那个时候我就坚持咱一定要提出异议，好、哦，那来诉求是全部，如果能不能够全部诶，我们就至少要十公顷。所以在婉容的坚持之下，加上一些寿康营区一抓起，好、哦、噪音的管制区，它不能新增住宅区，在这个从化当中重新再启动，因为一不能规划住宅区，只能规划商业区。唔，那有这个公园绿地回馈十公顷，诶，这个事实，就是因为六公顷，伊当初伊就是急救章，包括沈天府啊，当时伊是遐小港区的召集人，我为着要反对这个六公顷诶这样子的开辟，沈天府里长，伊甲我呛堵，公开甲我呛堵，结果咱当地的市民朋友。一块在呛堵，我嘛唔知影讲，因遐人拢唔是我叫来呢，都是我们自己去的哦。结果遐民众看到我反对的人，大家看我，伊个给我呛到等来是，咱遐市民朋友给我呛到等来，所以那一场就是有这样今天十公顷的绿地。经过我唔是伫四月十二号啦，我提出异议的话啦，讲实在，做这六公顷伫选举前都已经拢处理了啊啦，无可能到即马。虽然我说，虽然时间有延宕了一点，但是咱会当拿到十公顷的回馈绿地，这有未尝不是一个好事吗？那我当时我就主张说，如果说全部的话，那起建户嘛应该来回馈我们小港。我那时候的主张，我就是说，喊文贤来主张，喊郭文成前立委的主张讲，那起建户会当来回馈我们小港区的人民，那那个。开六十亿，嘛多好呢！我当时我的想法是这样，没有错。但是市长他也苦口婆心的甲婉容讲，伊讲婉容议员，其实你这个讲法，市长嘛该欢嘛该赞成呢。但是你爱考虑着讲咱高雄市的市政，吼、哦，下种财政真正有困难。我就甲市长讲，市长，不要紧，没有办法会当全部，那么我至少要补助。十公顷，就是讲咱那么地，一下无空气污染源啊。那么地遐的200亿，咱市政府都会当讲卖甲做起口来去改做，吼、哦，那个200亿的那个土地，我们也可以来甲卖卖啊，来起厝，来卖互建商，来互人招标，公开招标去起厝。但是咱市长伊做宏观呢，他就把那200亿来做公园绿地。哇，整个咱北区的人都一直在赞叹我们市长的刀砧原主。
那反观过来，我们来看到那个魏伟云，魏伟云也是林雅区，伊遐嘛是当初咱含市长共同吼在拍拼奋斗的呀。所以我今仔日要表达，就是讲，要强化社康园区变为都会公园的重要性，所以有办理会刊，所以本身伫这个六公顷变十公顷的时阵，主席啊，你当时可能在当环保局长，你不知道我在这里哦，你也都有列席啦哦，我光是在市长的市政报告，2013年4月2号哦。本席的讲啊嘛哈，4月17号都委会我也表达，5月30号市长总执行我也表达，2013年10月3号是自南市长诶执行报告的时阵，哈、哦、市长施政，哈、哦、啊报告执行的时阵，在2013年12月5日，哈、哦、在2014年4月9日，一直到哈2015年4月28日。我不但为这个代志，我一定在努力打拼。哦，还有我们的乡亲都来给我们的市长请求，要改争取较侪的这个公园绿地。后来本席我就问阮当地的里长啊，我讲里长啊，恁这是迄个六公顷都没有过关了、啊。嘿，好多里长说，我哪唔知啊？迄38的里长都下来，伊哪唔知啊？有些人里长说他根本也不知道，当然要全部的公园要如何，要十公顷嘛如何，那六公顷他也不知道，有些人真的就不知道，里长我都有去问他们，所以他说他代表38人的里长、哦、安怎安怎，当然无稽之谈啦、啊哦、但是本身要在这里表达的就是说，不要说人家在挂牛仔尾，挂牛仔尾的人是什么人，我们也没有说他谁挂牛仔尾啊，我李顺基议员嘛是做认真拍拼的，到三港警处啊。如果在4月12号，本身也无提提出底下预约时，今仔日无十公顷的这个绿地啦，按真相就还原了哈。好，包括来，我们就来接下来，就当时嘛。时间在2分钟。谢谢。当初就是安尼。好，23.77公顷呐、啊，本来第一次的规划，他们只是要这样子，6.32公顷是要做安尼规划呢，安尼就是急救都准备要过来呢。本身怣怣啊做，不来做，哈、哦，低调的人是会做事的人，不是直接在底下讲那些有的没的。好，这是第一次，好、哦，以第二次修正，以尾啊就是变安尼哈，好。所以台糖也都跟我们保持相当的联系啊，这东西台糖以这个好、哦、经过的过程，因为我时间上也未都好啊哈、哦，所以也就在我们那个华山路200巷，那个华山路两百巷，它原来就是六，就是六米的道路嘛，啊四米是为做绿地嘛，那因为嫁人。就是好嘛，这样很多人就跟我去参加那一次的会议，所以本席也建议说，把那个四米的绿地啊，那改变更为道路用地，那起码得变十米了嘛，哦，啊未来这个十公顷，诶，这个公园要安怎来规划？哈、哦，当然，伊当初伊的为着机关用地，为着停车场用地，你如果划成机关用地或停车场用地，那起建户。嘛是爱提钱去改征收呢，但是如果我们把十公顷的绿地，我们市政府看要安怎来规划都嘛会使，要安怎做多功能呢？公园也可以啊，啊，尤其在前面有一个华山国小啊，因内底也无操场啊，啊，所以说这嘛是拢一样拢会当纳入规划的啊，所以现在已经预定在107年，更可笑的是。赖瑞龙委员，他也在这，也在我们地方一直在争取。再一分钟好了，再一分钟哈。好，谢谢。在过去的四年当中，我们的205兵工厂停顿，我们的寿康园区停顿，
那好不容易我们赖立伟、赖瑞龙立伟，他也在为了以前他也是局长啊，伊拢知影讲啊，阮拢有伫遮咧拍拼这个少康营区的代志，二零五兵工厂的代志，包括主力市场的代志，伊拢有听到。伊这立委了，伊为了这代志在努力拍拼啊，也是一个好事啊。为什么还要酸溜溜呢？好，讲忘袂记人进前的拍拼。赖瑞龙委员，他只是说啊，把没有完成的事情，他紧甲中央好、哦、一起来跟地方来做结合，来为咱大高雄来打拼，这有什么不好呢？啊，安尼嘛要甲伊酸溜溜？我觉得说民意代表啊，较大气的啊。好，那是谁要来跟我回答一下？请陈主任委员说明你答案。谢谢主席，谢谢林委员。我想少康营区的促成是一件很不容易的事情，那么也经过市府跟贵会啊许多议员的共同努力，那么才有今天的成果。那么尤其是林议员，你历次在议会的这个质询，每一次的质询都提到少康营区，对争取这个少康营区面积的这个努力，我想在贵会的议事公报里面都有清楚的记载，这是不容抹灭的。那么在历次的这个协调会、公听会啊，你都积极争取，我想这个是促成这件少康营区能够成功的不可或缺的因素之一。谢谢。谢谢，谢谢林婉容议员啊，为地方的代言哈啊，跟努力哈、啊，谢谢林婉容议员。下一位，请登记第二次发言的陈美娟议员发言，时间五分钟，谢谢。啊，谢谢主席哈，我把我的时间给方新燕议员哈。啊，谢谢主席，啊，谢谢陈议员哈，把这个宝贵的时间让给我哈。针对我们陈副市长哈刚才讲的那一席话哈，本席非常的不苟同了哈。你为什么这么一个都委会的成员来到议会接受被询？你说我在羞辱这些委员？你既然说这些委员既然都不用到列席的话，你可以都大拉拉请他们走，你可以大拉请他们走啊，不然就不用当议接受议员监督啊，接受议会监督啊。陈副市长，我觉得你应该为了这句话道歉，为我们全部的议员道歉。你不是羞辱到我个人而已，你羞辱到整个议会。既然他都不用参加练习的，不用参加备询的话，根本就不用进入到这个议会殿堂来。进到里面的话，你就要乖乖的接受议员的监督。每一个议员都代表每一个市民朋友带到这里来，为我们整个高雄市民在打拼的。而且我没有针对哪一个委员哦，个人的行为在羞辱哦，或者一个执行哦。我只是针对议题在质疑各位委员当下的一个状况而已，你就说我在羞辱委员，我觉得这种行为啊齁已经大大羞辱到我们整个议会的一个整个议会的组织的一个监督事务的一个功能了。而且你利用麦克风关掉的时候再来羞辱我，这种行为已经大大的影响到不但我个人以外整个我们议会团队，这代表我们整个事务团队啊都非常不尊重我们的议员啊。你既然都不尊重了，干脆以后就不用来开会了啊，也不用请假了啊，大家都不用来请假，都不用来开会了、啊、也不用接受议会来监督了啊。所以针对这个问题啊齁，我觉得说齁，陈副市长不是针对我个人要道歉以外，要对我们整个议会团队所有的议员都要道歉，不然今天的议会的功能已经被你重重的打击了啊。谢谢主席，我个人的发言到此为止。哦、啊，谢谢，谢谢我们所有的
委员团队啊，我们很多的都是外聘的啊，我知道你们的辛苦啦、啊，但是今天进入到议会就是要接受备询，哦，我不是针对哪一个人，你们这些都是，专家学者吧？你说理所当然，我们都要尊重你，但是为了我们市民的福祉，整个高雄市的建设，每个人都要背负的压力来到这边来，为我们的市民朋友在打拼，不是针对哪一个人，哦，大家要清楚，不是针对哪一个人，啊。啊，至于说话语上假如我个人上假如有确实有让你们受伤的地方，我个人愿意跟你道歉，跟你们道歉，但是我的职责绝对是正确的。好，谢谢主席，谢谢大家，谢谢。谢谢方信燕议员的发言。刚刚本席已经有做裁示哈，请都委会陈主任委员督促通知我们都委会全体的委员，在本会都市计划委员会业务报告执行备询时间能够前言到齐哈，我们陈主任委员也点头同意了哈。那我在这里再重申请外聘的专家学者下次的这个委员会能够踊跃出席，大家互相尊重。那也谢谢方信燕议员的这个建言哈。以上谢谢。下一位陈主任委员你要回复吗？还是有哪一位委员要回复？没有的话，我们请登记第一次发言的刘德林议员发言，时间10分钟，谢谢。会议主席，我们李议员，我们在场的哈陈副市长也是我们的主委所有我们的都市委员还有我们在场的所有的议员小姐先进首先请教我们这个主委。那个报主席，我们就即问即答了，好不好？那陈主委，我在想说，在这一次我们市长在施政报告里面提出来一个很大的一个计划，也就是高雄翻转，在高雄翻转的这项主体的一个计划跟政策，在这个政策当下，我在这个市长施政报告的时候，我也提到，我说市长你讲的这个施政报告，它里面主要的内涵，它的计划实质的内容，跟它现在目前来讲实施到什么样的进度，像这种的一个这么大型的一个计划，那你针对了未来是哪些局要来作为承担，跟对于本席所需要的一些内容跟它的实质的计划的内涵能够提供给本席。所以说在这上面，本席在借由今天的都市规划的部分，请教主委在这项主体的计划包含我们所谓的新港跟旧港也就是第一港口跟第二港口，未来的一个货柜，我们未来的一个所谓的六个里的一个迁村案，这个迁村案牵涉的之广，跟另外怎么样对于我们的绿能产业跟我们的整个的产业的提升的关系链作为一个主体的结合，让我们的一个重工业能够跟我们的生活社区能够做一个分离，这个样子才能够达到我们不管是未来的石化业还像各项的一个重工业的环境的一个提升，这个都是能够代表未来高雄的百年大计，包含我们地下的这个所有的通气的这个气管这些都是要离开市区的一个大项的计划，请这个副市长针对这个本席要的一个主体内涵是否可以答复。请陈主任委员答复。谢谢议长。谢谢刘委员哈。关于大林埔迁村案，目前府内有组一个专案小组，那么持续在评估中，那么也做了相关的这个民意调查，那么会跟持续跟中央政府来协调，到底是不是透过什么样的方式，有什么虚地机关，如果这虚地机关是经济部工业局的话，那么我们就在协助工业局来办理相关的报编或迁村的计划，这个有一个专案小组已经持续在开会在进行中。那么至于绿能的部分，我想公务局它推动的这个绿屋顶的补助，或者是环保局持续在推动的相关的减碳或减污的措施，都是在整个朝向永续发展的城市这样来推动。是副市长，你现在答复的
我们来讲，表面上看起来，实际上这部分这个还不能够在施政报告的一个主体的一个内涵里面，你只是在施政报告把这个先丢出来。我在想说，实质的一个进度跟实质的这个政策的一个进程，我们要怎么样做？那我们在针对的这个是一个对于未来高雄非常重大的一个计划。这个计划里面包含都市计划，待会我会问都市计划的我们这个都发局的局长。那你们现在所抛出来这个计划，到底就是告诉我们就是这个样子，没有其他的再深入了吗？那我曾经也就叫过我们的这个研考会主委，他讲说，议员，这是一个滚动式的是没有错，这些主体的一个方向跟未来，这是我们看到马上这个中油迁厂，未来石化业，未来我们整体的高雄的重要的一些工业产业的一个生存，这个都是非常的重要的一个环节。所以说我也今天来讲的话，当然我不否决市长，我也不否决市政府有这个想法，这个想法的理念，我相信这是对未来我们的下一代跟未来我们是一个负责任的一个做法，这个真的是负责任的做法。可是这负责任的做法，我身为一个高雄市的这个监督的一个成员，我对于这项计划里面，我当然想了解里面的内涵，可是在这内涵当中，我并不能够所得到更好的一些这个资料跟实施的一个脚步。那我希望这个部分在经过我不断的一个督促，我们希望赶快这个起而行啊。市长的施政报告是一个施政的总目标了哈，以及未来的这个推动的方向。那么底下有很多主要的计划是相关的计划，分配在各局处机关，那么相关的预算来推动，或相关的计划在做规划，这些东西研考会都有列管。那么列管的进程，我想会请研考会将相关的这些计划的进程，那么书面来跟刘委员来报告。这个副市长。那个研考会的这个主委也曾经对于这一项有跟本席啊共同的来探讨过，可是我是认为哈，这个部分还不够，我们的脚步还是要应该加快。我在想，这不是三年五年七年八年，我在想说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起而行的一个重大的高雄市真正翻转的一个未来。我在这边我也希望副市长针对的这个，你带着整个都市这个规划里面，我相信待会都发局局长也会提到这个，我是念之在之，我希望这个方向跟目标都是对的，可是我们的脚步还是慢的，我希望加快一点，我们会检讨好不好，你请坐。那个都发局局长请委员针对我刚刚所陈述的这个哈，我们都发局现在你的进度又到哪里？那市长已经抛出来这上面的，你的规划又是在哪里？只是市长抛出来你才知道的吗？请委员答复。谢谢主席，谢谢刘议员。我想，市长抛出来的这个关于这个对于这高雄的整个城市发展的愿景跟目标以及一些战略，事实上我们长期都各局处之间彼此都有一直在讨论。那我想简单的，就因为议员不只是关心凤山的整个发展，议员也非常关心高雄整个城市的转型。那我想可以大，如果是议员允许的话，我大概大致上跟议员报告一下。所以我们整个事实上在进行整个高雄市的这种整个城市的推动里面，最重要的一个关键的字就是叫转型。那这个转型它不只是产业上的转型升级，它还有空间上的、环境上的以及生活上的，我想这是一个全方位的一个大的目标、大的战略。那在这个整个在细分大概会有在两大块，一个就是所谓的我们市中心的这个整个城市的竞争力。不是，局长，我现在问你的这个主题啊你偏离了，我主题就是说在这里面未来针对的这个未来海埔新生地的一个确立，包含目前可能是200到400公顷，未来可能到2000公顷，在这上面来讲都市的一个计划里面规划，跟另外我们六村六个里的一个这个迁移啊，这个部分在都市计划里面，你在哪边要准备要规划要怎么样这些东西应该你就要起而行的东西啊。我
议员提到的说，像我们都市计划委员会或是都市计划，它而且这个计划里面主体的就是说以地易地啊、哦，以屋换屋，这个很好啊，对不对？以地易地，对不对？降低百姓的一些疑虑，这很好啊。未来这个整个的环境的一个工业的带动，跟人民的生活、市民的生活是区隔的。那你现在做到什么程度？跟议员说明一下，就是说整个议员指的是我们沿海小港沿海六里这个部分。对啊，我现在主题就在讲这个我们啊、这一次高雄翻转的主体啊。事实上，刚陈如副市长所提到的，我们现在市府因为过去一直希望说中央能够来去主导这件事情，也就是等于说现在抛出来的这个，我们也就是在这次施政报告市长。这个根据了你们研考的单位把它列出来，实际上这个只是一个未来发展的一个理想啊、哦。现在我们正在积极的做，目前这个部分就是我们的目标的理想化而已，是这是啊、哦，还没有实质上踩下去。因为它很多涉及到很多法令，涉及到很多的资源啊、哦，包括虚地机关啊，包括说一些用地的取得等等，包括还有民意的一些意向。那所以它是一个非常复杂的一个，甚至在中央都是跨部会，那在市政府是整体来一起推动的。那我们现在市府先成立的一个专案，你在这里讲这个，我是决定认同了啊、哦，这是真的是太复杂的一个东西，而且这个计划也是相当大。那我希望你在这个整个做一个未来你都市规划的当中，你必须要在这上面哈、哦，未来我也会持续的针对的这一类的啊、哦、这个主题的政策来对于主体的关心跟。监督，那这是第一点啊、哦。第二点，我再想请教一下，我们一直在讲，已经拖了六年，甚至于差不多六年了。我们的，时间再给两分钟。被延续第二次发言。好，那就是第二次发言。好，时间五分钟。那这个局长针对了五甲路以东这个部分的一个都市重划。这个是未来针对的整个大凤山地区的一个重要的哦一个政策跟环节啊，这个将来是整体带动大凤山地区，现在已经是我们高雄市的首善之区了。我们的人口的一个分布哦，在整个的高雄市的一个发展里面是一个非常重要的环节。可是在这个腹地当中，我们一直看到都发局的进度一直还是采取的这个过程当中，是看到都发局事实上有用心在做，可是在这个我们要的实质的一个未来看不到。不好意思，那个跟议员说明一下，事实上整个五甲路东侧那一大块的非常大的一个农业区，那我们市府尤其都委会这边，市都委会这边也在102年就已经同意这个案子，然后送到内政部去审议了。那审议的过程当中，其实在内政部审议，它因为第一个它是农业区，第二个面积又很大，那所以内政部的专案，都委会的专案小组，事实上他们讨论非常多次，那最后他是希望说我们市府退回来给我们说，希望我们来重新研拟这个具公益性必要性的这些都市计划内容，再提送大会审议，那所以现在就是处于这样的一个状态。原则上就是市都委会我们已经提案到内政部去。所谓的大会的审议是哪里的大会？内政部的大会，内政部的、我们地方有地方的都委会，那内政部有内政部的都委会。那这种都市计划的变更，涉及到所谓的都市计划主要计划的变革的话，它依法必须经过两级的都委会来审议通过才能够确定。那所以我们市都委会这部分已经完成。那因为已经送到内政部去，那内政部审议当中，他有表达很多的意见啊，包括说对农业区啊做转型、做其他分区使用的疑虑啊，包括说可能开发方式，包括说整个这个计划推动变更的这种理由啊，所以他要求我们一直去强调所谓的公益性跟必要性这样的分析的资料。那我们也持续都跟地震局一起在这还有相关的单位。我们这样讲，对我们来讲的话，这个这一块农业区的部分，那你也想想看，我们现在的整个的都市的形态已然，现在凤山已然形成，我们的所谓周遭的一个发展就是受限于在这上面的一个受限。那当难不成内政部不了解在这一块的一个范围当中，周遭都是大楼啊，我们的各项的我们的商业林立啊，这个部分是跟议员说明一下，就是我们在内政部的都委会小组讨论的时候，我们派出的同仁去说明，事实上都有表达
因为今天如果我们没有必要的话，我们不可能把这个案子送到内政部去。那所以局长，你看这个案子未来，这个是对凤山未来的发展是非常非常的大的。那你看这个案子在未来的一个期程会不会？这个期程我很难跟议员说明，因为毕竟这个审议的过程不是操之在我们啦、啊。那所以不管如何，我们会持续的来继续去看这个计划如何能够再往前推进一步。那针对了我昨天在提到的哈，因为我们昨天提到的这个所谓的我们明德班的这个区块，明德班区块也是这个局长一直在协助那个文化局嘛。那文化局在这上面来讲的话，我们还不是很清楚。昨天你所谓的现在等到未来重划完了之后才能够去核算我们的。这个部分我并没有很了解，请你这个我来检讨一下。那我今天再一次跟议员说明好了，整个那个工学新村这个案子，它是采取整体开发，那所以它的开发方式要透过湿地重划，那重划之后呢，它才还要有配地这个过程，所以我们现在之所以还没有办法去取得这个土地所有权，是因为我们要先确定等到重划完成之后那个军方可以配的地是在哪里。那今天当我们确定军方配的地在哪里的时候，才可以把明德训练班这一块的土地原本可以的容积才去移拨到那个军方所分配到的土地。那光是工协，因为我们要拿下明德新村这一块那么大片的土地，光是工协新村这一个基地是没有办法去吸纳所有它所需要的容积率，那所以这个案子也会连接到所谓大寮的眷村那个案子，等于是说我们这个基地工协新村这个基地吃不下来的部分的容积，再转到大寮那个眷村的容积，因为全部不管是大寮眷村也好，或是凤山这个工协新村也好，全部都是国防部的那个政战局的管的眷改基金的土地，那所以。一部分移到基地能够吸收的部分到这边，剩下的不够的我们再移到大寮基地。所以最主要是因为你必须完成湿地重划，湿地重划之后完成土地的分配，确认军方土地在哪里，这样子这个容积才知道说我要移到的是军方的土地。所以是这个过程，我昨天可能时间比较短，那没有办法好好跟议员说明。那现在这样说明，我想如果议员还有其他的疑问，我们会后再跟议员说明。谢谢刘议员的发言，也谢谢我们陈主任委员高雄市陈副市长带领的都市计划委员会全体的委员一整天下来对本会议员的建议建言与疑虑，能够用心耐心深入的说明与接纳，也期盼对本会的各位议员的建言与建议都市计划委员会能够积极的列管执行。向大会报告，都市计划委员会业务执行到此全部结束，散会。